看昨天的我们走远了，在命运广场中央等待，那模糊的肩膀越奔跑越渺小，曾经并肩往前的伙伴，在举杯祝福后都走散，只是那个夜晚我深深都留藏在我心坎，长大以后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，明天你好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越害怕得到，每一次哭又笑着奔跑，一边失去一边在寻找，明天你好声音多渺小，却提醒我勇敢是什么。好的，今天的清唱时刻呢就到此结束了，然后最近呢还算比较充实吧，就是对反正事情还挺多的，反正我觉得得快速调整好状态，然后适应好这段时间吧。嗯，然后呢大家这段时间也要天天开心。